家中失火时把妻子放在阳台，自己却被火烧着的丈夫于两天前不幸去世了。这一幕现实版泰坦尼克号爱情感动了无数网友的同时，他们爱的后续还在延续。他想保护的人呢，我们替他保护。他想保护的人，我们替他保护。确实，一个善良之人想要守护的爱，理应被更多善良之人守护。他真的是一个好男人。有多少人能做到这一点呢？我姐夫真的是一个好男人，有多少人能做到这一点呢？事发凌晨，丈夫衣不蔽体，形容狼狈，身处危险之中的他紧紧拽住妻子的同时，却把仅有的一件衣服披在了妻子身上，维持住妻子最后的尊严。泰坦尼克号船头飞翔的镜头为什么那么经典？当男人在最悲壮的时刻还要细心地给你一场温柔的浪漫，这样的爱情又有谁会不动容呢？